咳嗽的时候，食物的选择尤其重要。为了尽快恢复，在此期间应注意避免以下食物：一、鸡肉。鸡肉属热性食物，容易使体内上火，加重咳嗽，所以咳嗽时不要吃鸡肉。二、鱼肉。俗语说鱼生火，肉生痰，这意味着鱼肉也容易使体内上火。由于咳嗽本身就忌发物，吃鱼肉更是雪上加霜。三、韭菜。韭菜辛辣刺激，容易刺激呼吸道黏膜，它可能会加重孩子的咳嗽症状，所以不宜食用。四、牛羊肉。牛肉和羊肉属发物，有一定刺激性，在这期间尽量少吃或不吃，要以清淡食物为主。五、甜食。大量糖分容易产生粘液，加重咳嗽痰液分泌，所以需要忌口甜食。六、奶制品。无论是牛奶还是奶酪，奶制品都可能增加呼吸道粘液的分泌，导致咳嗽加重。七、油炸食品。油炸食品很容易导致体内内火太旺，加重因肺热引起的咳嗽。八、橘子、桂圆等。很多家长喜欢给咳嗽孩子吃橘子，但事实上橘子肉也容易生痰。桂圆、菠萝、荔枝等水果也不宜多吃，适量吃些苹果等温性水果最好。九、人参、燕窝。这些食物都是补品，并不宜在尚未康复时过早补养，因为虚症之体虚不受补，反而可能导致咳嗽难以好转。